等一下！天哪，怎么还有一个新娘子？知薇，我兄长前不久在边关不幸过世了，嫂嫂她柔弱不能自理，带着我谢家血脉，孤苦无依。母亲便做主将她接回京城，让我今日也给她一个名分。弟妹，我并非想与你争个高下，世道艰难，我一个弱女子带着孩子，只想有一个安稳的家罢了。怎么能这样？这个人好可怜。好一个给他名分，好一个安稳的家，我竟然重生到了夫君要把林婉清接进门的这一天。前世也是他们在新婚之时发难，我宁死不从，怒掀喜堂。林婉清见计划落空，索性冲出侯府后，被山匪杀害。谢明轩因此对我恨之入骨，断我父兄粮草，诬陷沈家通敌，满门抄斩。我要你亲眼看着沈家满门人头落地，你把婉清活活逼死，我要你血债血偿！不要！真好，苍天有眼，让我重活一世，沾满沈家满门鲜血的侯府主母之位，我半点都不稀罕。你们这对狼心狗肺之人，该下地狱赎罪了。弟妹，我一个寡妇带着孩子不易，母亲与明轩也只是想给我一个栖身之所，绝对不会同你争什么的。给他一个栖身之地，作为谢家的大儿媳，带着长孙，在偌大的定北侯府，难道连个栖身之地都没有吗？你放心，知薇向来心胸开阔，我想她一定不会反对的。知薇，你以前不是也说过婉清可怜吗？今日婉清与你一起进门，以后在侯府，大家便是一家人了。我知你受了委屈，但是我一定会以你为重的。你应该明白我的真心。你看，今日我也是先与你拜堂，在府里绝对是以你为尊，是不是？哪有这么简单的？到时候生下孩子，到底谁是嫡谁是长，这不全乱套了吗？可不是嘛！何况林婉清还带着谢家长孙呢，这孩子以后就是定北侯府的嫡长子了。沈家小姐这亏吃大了。新娘子刚进门就闹出这种丑事，不过是欺负沈家小姐的父兄在边关打仗，不在京城罢了。就是，若是骠骑将军在京城坐镇，借他定北侯10个胆子，他也不敢说这种话。明轩，若是知薇不愿意，不如就算了吧。我原来只想着能有一个家，可以安稳度日，没曾想竟也这么难。嫂嫂既然是谢家的儿媳妇，就算一辈子不嫁人，谢家怎么会容不下她？若是嫂嫂真的只是为了有一个容身之地，我作为未来的侯府主母，可以在此当着满堂宾客立誓，绝对不会薄待嫂嫂半分。所以，今日成亲之前，我想问嫂嫂一句真心话：你林婉清到底是只想有个栖身之所，还是想做这侯府主母呢？要栖身之所多简单，我就是要让众人知道，他口口声声说的身世孤苦，不过是个彻头彻尾的笑话。够了，沈知薇，你故意抛出这种问题，逼婉玲当众出丑，你就这么容不下她吗？她是个可怜人，不像你，有你父兄那样的功勋之臣做倚仗。她一个弱女子，想依靠我，到底有什么错？我是好声好气的与你商量，你却是如此斤斤计较，心胸狭隘。你这样的气度，怎么配做我侯府的主母？侯爷这话真是好笑，难道是我让他做寡妇的吗？还是我沈家有什么地方对不起他？我说过会厚待他，会让他稳坐侯府大儿媳之位，无人敢薄待他一分。我想问问，我有何对不起他的地方，竟惹得侯爷对我如此咄咄相逼？我不过是问他一句，难道这句话问不得吗？戳到你们的痛处了？侯爷是我的错，我不该如此，万只怪婉清命薄。上一世，林婉清就是这样哭着从喜堂冲出了府。
随后林婉清被发现和孩子一同惨死在山道上。这一次，我绝对不会再让沈家的悲剧重演。你想嫁给他，我成全你，只是这成全的法子得按我的规矩来。婉清，带我回侯府，是因为明轩知晓我们孤儿寡母在边疆过得艰难，妹妹何必如此苦苦相逼？沈知薇，你真的要逼死他吗？嫂嫂，她既然是你嫂嫂，我又怎敢逼死她？嫂嫂在边关怎可能吃糠咽菜？这支钗可是百宝楼的镇店之宝，价值千金，卖了它能顶贫苦人家10年的嚼用。你这手比大家闺秀还娇嫩，怕是十指不沾阳春水吧？这不过是侯爷看我寒酸，怕静静让人笑话才买的。姨妹若是喜欢，我让给你便是。娘亲别哭，昭儿保护你。二叔，你不是说要护着娘亲吗？为何今日成亲要让娘亲哭？你在边关说过，再也不让娘掉眼泪，会对昭儿好。为何娘亲要走？原来在边关时，他便许诺要照顾他们母子。侯爷好手段，既然早决定要娶她，何必今日才发难？若没记错，你请求赐婚不过是这2个月的事，而你去边关可是半年前算计完我沈家，如今倒打一耙，好厉害的手段！我没算计你，昭儿才5岁，懂什么？你怎么能是一个孩子的话？好了，这场婚礼已然成了闹剧。既然你们两情相悦，你我婚事从此作罢。说什么？不可！沈家的兵权、朝堂人脉和100万两嫁妆，我拼死也要攥住。沈知薇，你我可是皇上御赐的婚事，岂是你一句话就能轻易作废的？好了，大喜的日子，吵吵闹闹，成何体统？沈知薇，我看你出身江门，向来大方得体，连皇后娘娘都曾夸你懂礼，你何必因为这么一件小事，就在大庭广众之下搅得家宅不宁？我定北侯府本来就子嗣单薄，多一个人进门为侯府生儿育女，到底有何不妥？我大儿子命苦啊，年纪轻轻就战死沙场，真是可笑！从头到尾我没有说过一句不让他进门，你们这般做戏，到底是要干什么？我与侯爷不过是刚拜了天地，还未入洞房，根本不算真正的夫妻。如今我主动退出，祝他们琴瑟和鸣，白头到老。正妻之位我让出来了，这门御赐婚事我也让出来了，可你们为什么还要说我咄咄逼人？难道就因为我沈家父兄如今在边关浴血奋战，不在京城，你定北侯府便觉得可以肆无忌惮地欺辱我吗？沈知薇，我在与你商量，你何必在此阴阳怪气？侯爷多虑了，退位让贤，我是真心的。你明知这门亲事是御赐，根本不可能作废，你做这个样子给谁看？你若是不高兴，大不了我把婉清进门的日子与你错开，这样你可满意？沈知薇，如今你父兄在边关战事紧急，若吃了败仗，皇上可不高兴。确定要在这时候让陛下不高兴？到时候可是由我负责增援，你父兄能不能打赢，粮草兵力增援有多要紧，你心里明白。你最好乖乖听话，又没有抢了你的位分，你何必如此不知好歹？他居然敢用父兄的性命来威胁我！上一世前线战事吃紧，皇上派他增援，他却为了泄愤在路上百般拖延，将士们活活饿了10日，惨败于敌军。谢明轩回京后，却倒打一耙，拿出一堆莫须有的信件诬陷父兄通敌。你若闹着退婚，你让旁人怎么想婉清？你好毒的心思，你让婉清以后如何做人？为了给林婉清争名分，他真是用尽了心思。不许退婚，还要保全那女人的名声，可我偏不让你如愿。侯爷，你怎么能拿为我父兄增援一事
我！沈之薇，他怎么敢说破？你疯了！快闭嘴！我说了，我成全你们，可你还是拿我父兄性命相要挟，这是要逼死我父兄吗？我父兄在前线拼杀，是为了护住百姓的安稳，是为了让你这样的人可以在京城里享受荣华富贵。你怎么敢说我不答应让他过门，你就断了前线的粮草增援？不是，我没有。我什么都答应，只求你，求求你别让前线的将士活活饿死啊！丁北侯，粮草增援乃是国之大事，岂是你的后宅家事？你怎敢如此视同儿戏？骠骑将军父子为国浴血沙场，你娶将军之女，不知善待，竟还敢出言威胁！明日早朝，老夫必要上折子狠狠参你一本！你简直德不配位！这也太过分了！侯府如此对待将军之女，本就理亏，他还非要在成亲之日当众发难，分明是把沈家的脸面往泥里踩。这可是御赐的婚事，再说长房已有子嗣，不必再留后。谢家这事儿做得太过了。谢明轩，重活一世，我绝不会再给你半点翻盘反噬的机会。是啊，历来只有一房无子，怕绝嗣才会出此下策。可他兄长的儿子都3岁了，这香火旺得很，何须他出头呢？长房有子，这谢明轩还要求娶林婉清，这背后的目的可就耐人寻味了。既然不是为了传宗接代，那是为了什么？是因为与他林婉清两情相悦，情难自禁，还是因为林婉清有不得不嫁进来的理由？胡说八道！什么不得不嫁进来的理由？我只是为了方便照顾他们孤儿寡母罢了。不是这样的，我与明轩清清白白，你怎么能如此污我名声？你可高兴他娶你母亲？到时候再给你填个弟弟妹妹陪你玩，好不好呀？昭儿这样聪明，以后要做哥哥，肯定也是一个极好的哥哥。那当然，等娘亲肚子里的弟弟生下来，我会做个好哥哥的。闭嘴！不许胡说！肚子里的弟弟，未婚先孕，谢家这般违抗皇令，可是会诛九族的呀！孩子胡说的，他只是喜欢有人陪他玩乐。上一世林婉清死后，才被人发现腹中早有了身孕，是谢明轩的骨肉。这一次，我要把他们的丑事公之于众。侯爷的兄长去世已有1年，这不可能是兄长的骨肉。那嫂嫂肚子里的孩子是谁的？我，你这般还要入侯府？你这是想混淆定北侯府的血脉？没有，我不是。侯爷，嫂嫂有了身孕却不敢说，难不成是被人污了身子？快去报官，为嫂嫂做主啊！嫂嫂可是劫妇，奸污劫妇是死罪啊！来人，请大夫来诊脉，若真有了身孕，马上报官。我不要诊脉，侯爷，求求你让他们走，我害怕。哦，你这般抗拒诊脉，难道是真的已有身孕？够了！不必诊脉了。婉清腹中的孩子是我的骨肉。定北侯是不是疯了？伤风败俗，难怪今日非要求娶平妻，原来是肚子拨不住了，拿骠骑将军府的嫡女来顶包掩盖丑事，真是好算计。婉清是有了我的孩子，那又如何？我谢家的事儿，轮不到你们指手画脚。好一对不要脸的奸夫淫妇！你为了求娶平妻算计我在前，用我父兄在前线的性命相威胁在后，简直禽兽不如！林婉清，你是朝廷亲自表彰的杰妇，却与定北侯暗通阻止，败坏门风。此事若上达天听，你只有一死！不是的，我与侯爷是两情相悦的，
我夫君已逝，我再嫁有何不可？我追求自己的幸福有什么错？你追求幸福，你想嫁侯爷，这世上无人拦你。若你堂堂正正上请朝廷，除了这劫富之名再嫁，这便无事。可你没有，你贪心不足，你顶着劫富之名，享受着旁人的尊重与朝廷的供养，私下里却珠胎暗结。你甚至不惜破坏皇上赐给我的婚事，来成全你们的私欲。我这样的欺君大罪，你不如和侯爷好好想想，到了皇上面前该如何分说吧。今日当着所有宾客的面，定北侯府与骠骑将军房的婚事就此作罢。此事我会亲自进宫禀明皇后娘娘，定北侯这般禽兽行径，我沈知薇绝不会嫁。今日婚事取消，来人，把我的108台嫁妆原封不动地抬回将军府。是，大小姐。沈知薇，你不能走！你与我已拜堂成亲，这婚事不是你想取消就能取消的。沈知薇，自古出嫁从夫，你可别想差了。你今日若是敢踏出这个门，算是你自绝后路。等你将来求个想再进我谢家的家门，可就没有正式的位子了，只能委屈你做个妾。这老夫人是不是老糊涂了？敢让沈将军之女做妾？做梦呢！看来这定北侯府都是无耻之徒。诸位误会了，我对知薇用情至深，怎会是无情无义之徒？知薇，你现在回心转意还来得及。只要你答应，我们还是夫妻。粮草我立刻派人送去。谢明轩，你竖起耳朵给我听清楚，我沈知薇是骠骑将军的女儿，我们沈家世代忠良，满门忠烈，绝没有贪生怕死之辈。你以为断了粮草就能让我屈服？我告诉你，就算战死沙场马革裹尸，我沈家人也绝对不受你这卑鄙小人的邀请。来人，带着我的嫁妆回府。我的知薇，娘要把全天下最好的东西都留给你做嫁妆。哈哈，再给我女儿添2箱极品东珠，我沈某人的掌上明珠，婚后也必须是全京城最风光的。回府。明轩，快把这女人拦住，那可是100万两嫁妆，不能让这个女人带走。站住！想走可以，把嫁妆留下。这是我将军府的嫁妆，为何要留给你们？为何？大家看清楚了，这108件嫁妆单子上，已经在议亲时盖上了骠骑将军的真印，白纸黑字，这便是我谢家的财产。妹妹，咱们身为女子，可不能沾染上铜臭之气，还是将嫁妆留下，全了你的体面吧。按国法，他们这是过了明路的婚约，女方嫁妆就要算成男方的财产。是啊，沈家小姐就算再委屈，也不能越过国法硬抢啊！真是可惜了这10里红妆了。沈知薇，听见了吗？国法在此，你今日就是说到天边去，也别想带走谢家1文钱。沈知薇，我侯府也不稀罕你这些身外之物，只是国法在此，我也只好勉为其难，留下你的嫁妆。你们也配跟我提国法？我朝国法写的明明白白，若男方德行有失，女方可自行带走全部嫁妆，1分不留。谢明轩做出如此不耻之事，是他毁约在先，我带走嫁妆合情合理合法。你们谢家毁约在先，强要我嫁妆在后，你们才是罔惧国法。呸！自己干了不要脸的丑事儿，还有脸扣人家嫁妆，真是不知羞耻。沈知薇，你简直不识好歹！我要你的嫁妆是为你好，你一个被退了婚的女子，带着这万贯家财招摇过市，万一引来山匪，恐怕命都没了。谢明轩，我父兄尚在戍边，我沈家人还没死绝呢，你想吃绝乎，也不看看自己是个什么东西。父兄？你那父兄在边关吃沙子，
刀剑无眼，指不定哪天就横尸战场了。你早晚是个克死全家的造把星，除了我侯府，谁还能护得住你这笔钱？儿呀！沈知薇，你这贱人，敢打我儿子！我父兄在阵前浴血奋战，保卫江山，你们这群躲在京城吃软饭的蛆虫，也配诅咒他们？贱人，你敢打我！来人，给我把他拿下！沈知薇，你我虽未拜堂，但凭着这部带印的婚书，我便已是你的夫婿。你不将嫁妆送与婆家，还敢殴打未婚夫君，我今日便要好好教训你！谢明轩，我沈家亲岁皆是从尸山血海里爬出来的老兵，就凭你养的这几条看门狗，也想拦我？侯爷，他们人多势众，快抬出你们赐婚的圣旨。他若敢抗旨，便是谋逆死罪。他死了，嫁妆自然归侯府所有。沈知薇，你看清楚这是什么？这是皇上御赐的赐婚圣旨。你当众悔婚，便是公然抗旨，是造反，是诛九族的谋逆大罪。没错，只要明轩拿着圣旨进宫面圣，状告你抗旨悔婚，沈家便会满门抄斩。我们不怕死，可若是此事连累到沈老将军，这……谢明轩，你卑鄙！如今你只有一个选择，老老实实给我拜堂成亲，把嫁妆全部充入府库。若你敢不同意，我即刻入宫告御状，告你抗旨悔婚，让你们沈家九族陪葬。知薇，你今日成婚，我们之间的缘分，真就到此为止了吗？小哭包，以后姑护着你，这天下没人能欺负你。太子殿下不好了！谢明轩新婚当日求娶平妻，沈小姐得知后要退婚，可却被谢明轩等人强要嫁妆。如今他们正用圣旨逼迫沈小姐交出嫁妆。放肆！拿父皇的圣旨压他。备马，孤大要看看谁敢动他。在这张嫁妆转让文书上签字，只要你同意将嫁妆悉数留在侯府，我便不去向圣上告你抗旨悔婚之罪。沈知薇，你是将门虎女又如何？在我面前也不过是条丧家之犬。谢明轩，我沈家清清白白，这笔账我记下了。这可由不得你，给我画押！快按手印，这108台金山银海全都是咱们谢家的了。孤看今日谁敢动他！金无畏听令，全部拿下！太子殿下，微臣只是在管教魏国门的妻子。管教妻子，沈知薇乃是护国功臣之后，你竟敢当街滥用私刑，强夺嫁妆！你真当大钱的王法治不了你定北侯府吗？知薇，没事吧？臣女没事，多谢殿下解围。知薇，你我是少年情分，不必言谢。今日你受委屈了，快回府吧。殿下，臣有圣上赐婚的圣旨，沈知薇不论死活都是臣的妻子。他若此时悔婚，便是抗旨谋逆。即便殿下在此，也不能公开抗旨。闭嘴！你以为有父皇的赐婚圣旨，便能无法无天了吗？这门婚事的因果缘由，孤自会如实禀明父皇，请父皇圣裁。金无畏，护送沈大小姐和她的嫁妆平安回将军府，谁敢阻拦，按谋逆论处。
恭迎大小姐回府。我回来了，这婚不结了。我宣誓死守护沈家祠堂。真好，重活一世。爹爹和哥哥还在前线，将军府还没有落难，大家都还好好的活着。列祖列宗在上，知微发誓，这一世绝对不会让沈府重蹈覆辙。神挡杀神，佛挡杀佛。听说这位沈家大小姐昨日公然抗旨不遵，与那侯府退了婚约，今日她还敢来见皇后娘娘，抗旨可是谋逆大罪，恐怕这位沈小姐今日难逃一死了。臣女沈知微参见皇后娘娘，娘娘千岁千岁千千岁。起来吧，赐座。谢太后。知微，委屈你了，本宫实在没想到，谢家竟然会这么对待这桩御赐的婚事。回娘娘，臣女不觉得委屈，只是这婚臣女实在不能嫁。定北侯这般禽兽行径，臣女若是嫁了，便是对不起沈家抛头颅洒热血的列祖列宗。你说的对，错在谢家，是谢家对不起你。你快快起来，到本宫身边来。皇后娘娘，臣女今日进宫，一是为了向娘娘请罪，辜负了皇上和娘娘的赐婚之恩；二是向娘娘陈情。定北侯谢明轩与林婉清早有私情，却以谎言欺瞒圣听，逼迫臣女同意他求娶平息。你快起身，到我身边来说。私情一事，本宫确有耳闻，但这逼迫又是怎么回事？娘娘，谢明轩仗着陛下赐予他押送前线粮草的差事，竟妄图拿捏我沈家。他威胁臣女，若是不答应他就要断了前线的粮草。什么？求皇后娘娘为臣女做主，更求娘娘为前线正在浴血奋战的将士们做主。大胆！国之大事，前线将士的性命交关，岂能由他定北侯以一己私欲无乱决定？他竟敢如此，简直是胆大包天，死有余辜！这定北侯竟敢用前线粮草来要挟沈家，简直是胆大包天，可不是吗？骠骑将军父子在边关冰天雪地里抛头颅洒热血，他谢明轩居然在后方搞这种卑鄙无耻的手段。皇后娘娘，臣女深知，如今国库紧张，边关粮草告急，为了家父与兄长，更为了所有在前线保家卫国、浴血奋战的数十万将士，臣女今日进宫，不仅是为了退婚，更是带来了自己所有的嫁妆。全部抬上来！开箱！我的老天爷，这么多金银珠宝，整整108台极品嫁妆啊！镇国将军府的底蕴全在这儿了。知微，你刚才说什么？你要将你所有的嫁妆全部捐出去？是，嫁妆没了，臣女还可以再挣，但若是边关因粮草不济而失守，国将不保，倾巢之下哪里还有我们这些后宅妇人的家？好一个国将不国，哪里还有家？好一个爱国之心，骠骑将军真是教出了一个好女儿。五不无全女，朕心甚慰。臣女参见陛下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都起来吧！今日早朝，
太子弹劾定北侯，说他德行有亏，逼辱朝廷命妇，甚至还敢以粮草要挟。朕本来还心存疑虑，这谢明轩平时看着道貌岸然，今日听你这一说，才知他竟如此胆大包天。这门婚事是朕当初赐下的，如今朕问你，你可还想嫁给定北侯？若你想嫁，朕立刻下旨，将那个叫林婉清的寡妇打发出京，让她永远不能回来碍你的眼。谢皇上恩典，但臣女今日进宫，正是为了求皇上一纸恩旨，取消臣女与定北侯的婚约。他这种背信弃义、自私狂暴的伪君子，臣女绝不愿嫁。好，有骨气。这门婚事本是他谢家恬不知耻求取来的，如今便由朕亲口取消，你自管回府，静待圣旨便可。兵部尚书听旨，定北侯经原边关的差事立刻给朕撤了，粮草押运的差事交给太子全权负责。老臣遵旨。你旨定北侯谢明轩德行有失，为官不正，行暗室之妻，夺其兵权，令其在府闭门反省，罚俸1年。至于那个林氏晚清不守妇德，夺其节妇封号，令其抄写女则女训100遍，每日去女子善堂坐牢1、2个时辰，以示效尤。臣遵旨。朕之为深明大义，捐出全部嫁妆支援边关，解了朝廷然谋之急，朕心甚慰。特封沈之威为青阳县主，赐青州为封地，享县主俸禄。臣女谢皇上恩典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好孩子，真是委屈你了。以后有皇上和本宫给你做主，这京城里没人敢再欺负你。当初沈家被诬陷通敌，满门抄斩，众人避之不及，只有太子萧炎之不顾圣母，为我沈家求情。陛下，臣女一家绝无私通外敌之心，求陛下圣察。你沈家已经全天下的罪人，如今已无人敢求情救你，滚吧！父皇，儿臣再次请父皇彻查沈家通敌案，求父皇恩准。太子殿下，可还安好？我自然安好，只是知薇，你哪儿？像是死过一回，又赫然重生，如今也算是守得云开见月明了。你受苦了。我去南方巡查，一走就是3年。谢家求娶你的事，我根本不知情。若是我在京城，哪怕是抗旨，我也绝不会让你嫁入谢家那个火坑。知薇多谢太子殿下。一别3年，你我竟已如此生分。昔日一同玩耍时，你总是喊我名字，如今也称我为殿下了。不，我只是觉得君臣之礼不可废。知薇，你我之间，不论君臣。好，胭脂。这便对了，知薇，你要记住，只要我在一天，这京城就没人能动你分毫。我知道，我在京城一直还有一位像你这样护着我的兄长。上车吧，我看着你回府。知薇，我希望有一天你能知晓我的心意，而不是将你我的情分挡在兄妹的身份上。小姐，您成县主了，您真的成县主了，太好了！让谢明轩那个负心汉后悔去吧。听说了吗？
沈家大小姐不仅退了婚，还被皇上亲自册封为青阳县主了。我的乖乖，人家那格局，直接捐了108趟极品嫁妆去边关，谁能比得了？丁北侯这次可是偷鸡不成蚀把米，不仅没捞着沈家的银子，还被皇上夺了兵权，连自家的脸面和前途都不要了，真是活该！我呸！这时，我终于迈出了这破局的第一步，不仅护住了自己，也为护住沈家打下了最坚实的基础。县主，他沈知薇凭什么能当上县主？那本来应该是我们谢家的嫁妆。去，把那个小野种昭儿给我赶出谢家！明轩啊，你糊涂啊！昭儿可是谢家如今唯一的骨血，你要是把她赶出去成了乞丐，你对得起你死去的兄长吗？侯爷，您消消气，沈知薇那个贱人不过是运气好罢了。您还有妾身，还有咱们未出世的孩子呢。滚！要不是为了你这个丧门星，本侯怎么会落到今天这个下场？不仅丢了兵权，还被罚封1年，你还敢提孩子？给我滚回你的院子去！没我的允许，不准出来丢人现眼！开门！快开门！定北侯府的人死绝了吗？把我那个不要脸的闺女叫出来！赶紧的！再不开门，老子今天就把你们定北侯府的门槛给拆了！不好了，林家的人打上门来了！爹娘，你们来闹什么？侯爷正在气头上，你们不要命了吗？我们不要命，我看是你不要脸！你个小浪蹄子，现在被朝廷夺了节父封号，每月的俸禄也没了。我们林家上下几10口人，都指望着你那点银子吃饭呢。这3个月都没见着子儿了，钱呢？爹娘，我现在哪里还有钱？侯爷被罚了1年的俸禄，我也被罚去善堂做劳役，我身上的首饰都快当光了。给我闭嘴！无眉狗和的下贱东西！我们林家清清白白的书香门第，怎么养出你这么个不知廉耻的玩意儿？你不是怀了定北侯的种吗？谢明轩睡了我们林家的杰父，难道想白嫖？就是，妹妹，这侯府这么大，随便拿几件古董字画出来，也够咱们家吃香的喝辣的了。赶紧去拿！没有了，真的什么都没有了。侯爷现在根本不愿意见我，不给钱是吧？老娘今天就打死你这个不孝女！爹娘，你们怎么能打我？别叫我爹，我没有你这样不知廉耻的女儿。你既然已经怀了谢侯爷的骨肉，怎么还不赶紧嫁给他？你想就这么无名无分的跟着他，让我们林家跟着你一起丢人现眼吗？侯爷刚被皇上当众斥责，丢了差事。他说等过了这段风头，再寻个好日子娶我进门。哼，等什么等？现在全京城的人都在笑话我们林家，你弟弟都因为你这个不检点的贱人，连亲事都说不上了。废话少说，赶紧拿些银子出来，给你弟弟做补偿。我们养你这么大，不是让你来拖累全家的。我没有银子，侯爷最近手里也紧。没有？谢侯爷以前被你迷得神魂颠倒的时候，不是给你送了那么多名贵的首饰吗？赶紧拿出来！这些破铜烂铁先抵着，等谢侯爷娶你的时候，必须再给我们林家1000两银子的聘礼，少1分都不行。娘，侯爷现在本就心烦意躁，你这样去逼他，不是更让他厌弃我吗？你们这是要把我往死路上逼啊！你怀着他的种，他不看你面子，也得看亲生骨肉的。谢明轩拿不出1000两银子，你就给我把孩子打了。娘，你怎么能说出这么狠毒的话？我到底还是不是你10月怀胎生下来的亲女儿？我怎么不能这么说？有银子你才是我林家人，没银子谁会认你这个丢人女儿？你就在外面自生自灭！娘，你们放开我娘！走，跟我们回林家。等
等谢侯爷什么时候凑够了1000两银子来提亲，我们再放你们母子回来。不要，我不回林家，你们放开我！明轩，救我！明轩！你们在这儿发什么疯？干什么？哟，谢侯爷，我女儿怀了你的骨肉，你就这样让她无名无分大着肚子？那你想干什么？我们不求别的，只要1000两白银聘礼，你就能娶她进门。不然，我们就让她打掉这个野种，然后再去官府大堂敲鸣冤鼓，告你一个诱奸劫妇之罪，让你身败名裂。你们好大的胆子！你们敢？我们有什么不敢？反正林家的脸面早被你丢尽，大不了鱼死网破，谁也别想好过。林家就是一群不要命的泼皮无赖，若是真让他们闹到了官府，我这定北侯的颜面就彻底扫地了，皇上必定会彻底褫夺我的爵位。你们先把人给我放了，关于聘礼的事，我会考虑。考虑？侯爷，我们这种平头百姓可等不起你侯府的慢条斯理。3天，我们只给你3天时间，3天之内，你若是拿着1000两白银亲自来林家下聘提亲，我们自然欢欢喜喜送女儿出门，不然后果自负。我不走，放开我！明轩哥哥，救我！一群贪得无厌的混蛋，都是吸血鬼！作孽呀！一个克夫寡妇也敢妄想侯府出1000两聘礼，简直痴人说梦！林家是想钱想疯了。娘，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林家那群疯子什么事都干得出来。怎么办？不办，他们爱怎么闹随他们去，想打孩子也随便。我就不信林婉清舍得打掉谢家的骨肉。过了这么久了，谢明轩难道真的没去林家送那1000两银子？小姐，他当然没去。奴婢听说谢老夫人日日守在库房门口，跟防贼一样。谢明轩如今连个铜板都拿不出，哪来1000两白银去林家赎人？想救人总有办法。他身为定北侯，怎会凑不出1000两银子？不过是这银子比不见他的脸面罢了。所谓情分，不过是大难临头各自飞。小姐，大消息！那林家真是不怕死，竟然真的把定北侯谢家给告上官府衙门了。啊！没想到林家为了钱真能鱼死网破。走，咱们也去衙门瞧瞧这出难得一见的大戏。堂下何人？肃静！速速将尔等冤情如实道来！青天大老爷为民做主啊！谢明轩身为侯爷，玷污我寡居女儿，如今孩子都已经生了，他竟提上裤子不认账，简直禽兽不如！大人明鉴，小女即将临盆，谢明轩却对他们母子不闻不问，求大人做主，判他赔付1000两黄金，少1文都不行。1000两黄金！你们这群贪得无厌的疯子！1月前不还说是1000两白银，如今却改成黄金，你们这敲诈勒索！侯爷记性可真差，1000两白银早过时了，如今就是1000两黄金，你拿不出，我便闹到金銮殿。就是，到时便让陛下和满朝文武看看，堂堂定北侯不顾礼义廉耻，简直丢尽朝廷脸面。呸！什么定北侯，真是个败类，现在连钱都不给，真是不要脸到家了。真是荒唐至极！堂堂一个世袭网贷的侯爷，竟为了几两该付的钱财被人这样践踏脸面。古往今来，恐怕他谢明轩也是头一个了。住口！你们都给我住口！我和林婉琪，我们那是两情相悦，情不自禁，根本就没有什么强迫和玷污。对，我们是真心相爱的，是两情相悦，你情我愿。侯爷他从未强迫过民女半分。没骨气的贱骨头，我们林家的脸面都让你这个败家精给丢尽了。他谢明轩要是真的看中你，怎么可能把你一个人扔在林家1个月不管不顾，任由你自生自灭？吵吵闹闹成何体统？
顺天府衙门岂是你们这些市井之部撒野胡闹的地方？谢侯爷，这丑闻你定然不愿闹到陛下跟前，传遍京城，如何了结？你心知肚明。拿钱消灾，莫让本官为难。谢家闹剧看完，也该办正事了。我捐的嫁妆须得尽快换成御寒物资送往边关，至少要备5万担粮，1万件棉服。去通知兵部交接物资，立刻去。是。志伟，你怎么来了？志伟，你看看，单子上的粮草和棉服都已经准备妥当了，这还要多亏了你。太好了，有这些物资，3日后就能出发运往边关，父兄和将士们就不必再挨饿受冻了。这都是你的功劳，若非你捐出嫁妆，粮草不知何时能筹齐。边关10万将士都该谢你这位县主。这本就是我身为将门之女该做的。不过，其实有件事我一直在犹豫要不要跟你说。你我之间还有什么不能说的？直说无妨。我翻阅天文古籍，再结合近日天象与气候，推算今年边关恐遇100年不遇的大雪灾。100年不遇的大雪灾？没错，大雪一旦降临，便会彻底封山断路，边关只有一条天险可走，届时粮草根本运不进去。所以我建议粮草棉服翻倍筹备，提前囤积边关城内，以防万一。运输队伍绕道行进，避开易被风雪封堵的峡谷关卡。雪灾之事事关重大，你确定吗？我很确定，古籍记载的天象与金秋完全一致。当年那场大雪，冻死无数将士百姓，我绝不让悲剧重演。好，我相信你。你都不问问我是哪本古籍？若是我的推算错了，这可是劳民伤财的大罪。我信你的能力，我立刻传令调拨东宫司库，在暗中筹备一批粮草和棉服，与明面上的物资分批运往边关，提前囤积。胭脂，谢谢你。该我谢你才对。若真如你所说，你便是救了边关10万将士和无数百姓的活菩萨。殿下放心，末将定当不辱使命，将物资安全送达天灵关。记住，务必走清庸县主规划的备用路线，无论多难，必须在入冬前将物资全部囤入边关城内。遵命，全军出发！沈知微，你这个绝情贱人，宁可把嫁妆全捐了讨好太子，也不肯分我半分。如今我成了京城笑柄，你倒在这里风光无限。外面风大，怎么不在马车里等？我想亲眼看着他们平安出发。这些粮草是父兄和10万将士们活下去的希望，容不得半点闪失。放心，我安排了最精锐的皇家护卫随行，绝对万无一失。胭脂，这次真的多亏了你，你不仅信了我的话，还动用司库增派了那么多物资。跟我还这么客气？你居然还记得？我从未忘记过。胭脂，你……知微，我有句话藏在心里很久了，今日我想说给你听。什么话？你说。其实我知微，等我。我自然会等你，送来粮草平安抵达的好消息。好，那便等好消息传来。时隔多年，踏边花环的手法一直未变。胭脂，我明白你未说出口的心思，我会等你，等你一起安享太平。众爱卿，边关800里加急，北地突降100年暴雪，连下1月，山路禁封，交通断绝。陛下，
那前线10万将士的粮草岂不是要断绝了？多亏太子未雨绸缪，提前绕道运粮，还囤积了双倍粮草与棉服。如今敌军冻饿交加，元气大伤，我军将士衣食无忧，安然无恙。太子殿下英明，此乃大前之福，百姓之福啊！父皇谬赞，儿臣只是做了分内之事，真正有功的是天灵关浴血奋战的将士们。太子不必谦虚，你此番决断救了边关无数性命，更是狠狠重创了敌军，朕心甚慰。赏。如今边关断粮之危已解，前世的噩梦终于被打破了。这块压在我心头的巨石总算落了地。知微，燕之，你来了，我听说朝堂上的事了，恭喜你。这次多亏了你，若不是你未雨绸缪，提醒我提前囤积物资，边关此刻已是人间炼狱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我只是碰巧看到了古籍，运气好罢了。这不是运气，是你的聪慧与远见。有你在我身边，是我最大的幸运。殿下，严重了。看看这是什么？是爹爹和哥哥的信。知微无儿，见字如面。边疆物资充沛，将士们士气大振。陈胜写信。真好，我等着那个期盼了2世的春天，这一世我终于等到了，我一定能彻底改写沈家的结局。打赢了！我们大前打赢了！敌军元气大伤，咱们大败敌军，还一口气收复了3座城池。骠骑将军威武，少将军威武！爹，哥哥，驾！爹，哥哥，你们终于回来了，你们活着回来了。好孩子，不哭。爹听说了你在京城受的委屈，爹回来了，以后这京城里再也没人敢欺负咱们家知微了。妹妹，对不起，哥哥回来晚了，让你受苦了。不晚，不晚，一点都不晚。只要你们能平安回来，就是全天下最好的事。末将叩见皇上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爱卿快快平身，此番北境大捷，全赖沈家父子浴血奋战，你们是我大前的傲骨，朕的功臣，末将不敢贪功，全靠皇上洪福齐天，太子殿下粮草接聚及时，将士们才得以奋勇杀敌。有功必赏，传朕旨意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骠骑将军沈傲战功赫赫，特封为正一品镇国将军，世袭罔替。少将军沈凌英勇无双，特封为正二品骠骑将军，即日起掌管京城禁军。钦此，臣领旨谢恩。刘大人、王大人，关于城南修缮的差事。哎呦，这不是定北侯吗？本官突然想起还有急事，就不奉陪了。哼，侯爷还是先管好自家后院的烂摊子吧。你得罪了如日天的镇国将军府，谁还会给你好脸色？快走，别沾了晦气。以往他们谁不巴结我，只因我退了沈知微的婚，沈家得了势，这群小人便处处刁难。如今我领着闲差，在朝堂连条狗都不如。滚开！我是定北侯府的大少奶奶。明轩，救我！爹娘软禁我，逼我家60岁瘸腿负伤。你说抽签来赎我，为何反倒去相看侯夫人了？赎你？那1000两黄金的欠条逼得侯府连锅都揭不开，我去哪里赎你？
我若是不娶个身家丰厚的正妻填补亏空，侯府全家都要去喝西北风。你要停妻再娶，那我算什么？张儿算什么？我怀里的孩子又算什么？闭嘴！你这个丧门星！若不是你水性杨花，非要搅乱明轩的婚事，我定北侯府怎会落到今天这般田地？老夫人，我可生了2个谢家的骨肉啊！骨肉？好啊，你既然厚着脸皮跑回来了，我便发发慈悲。正妻的位置，你这辈子都别想了，休想占定北侯半点爵位。明轩，你就眼睁睁看着我受辱，我们不是真心相爱的吗？你当初的誓言都忘了吗？母亲肯收留你，已经是天大的恩赐了。以后每个月就去账房领半两银子的月例，别出来丢人现眼。谢明轩，一个背信弃义的畜生！既然你们谢家不给我活路，那咱们就走着瞧。我不好，你们谁也别想活！快看，那就是新晋的镇国将军和骠骑将军，旁边那位就是青阳县主吧？不愧是将门嫡女，这气度真是倾国倾城。卑职拜见镇国将军，拜见骠骑将军，拜见青阳县主。免礼。你能不能吃慢点儿？像恶鬼一样，我的脸都被你丢尽了。夫君，妾身饿啊！自从你被停职罚俸，侯府连肉都吃不上了。闭嘴！若不是为了让你生的孽种有个名分，我娘何至于花光了最后的积蓄，才弄到这张宫宴的请柬？只要今天能在皇上面前露个脸，念在心腹的份上，说不定能让我复职。那本该是我的妻子，那镇国将军府的权势本该有我一份。沈伯父，好久不见，小侄这厢有礼了。不敢当！你既然看不上我的女儿，趁我与犬子带兵在外征战之时，在京城百般羞辱她，想必你是抱着与我沈家恩断义绝的心思。既然如此，这一声伯父还是免了吧。定北侯这也是自取其辱，自己干了什么丑事没点数吗？现在看人家封了镇国将军，又像狗一样凑上来，真是不知羞耻。沈将军，都是小侄的错，还请您原谅小侄这一回。侍卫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。若你肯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把你捧在手心里，百倍千倍的对你好。谢明轩，你还要不要脸了？大婚当日，我和父亲在前线，你就是这样羞辱我妹妹的？与一个寡妇私相授受，珠胎暗结，定北侯可真是不挑啊！什么香的臭的都往房里拉。沈少将军，你休要血口喷人！我警告你，以后离我妹妹远一点，否则见你一次打你一次！父亲，你怎么样了？妹妹，你怎么能眼睁睁看着少将军的打人？你就真的这么狠心吗？侯爷他早就已经知道错了，前些日子他还说要上将军府赔礼道歉，想重新下聘娶你过门。哼，一个寡妇带着野种，竟然还有脸在这大庭广众之下哭丧。我自认门第比不过你，夫君向我保证了，以后你生的孩子作为二房嫡子，天郎都以你为重，你还要如何？你闭嘴！还嫌不够丢人吗？知薇，打我若能出气，尽管打便是，本就是我对不起你。只要你肯原谅我，我们重新来过，好不好？重新来过？
谢明轩，你是不是脑子坏了？看来林小姐是如愿嫁给侯爷了，还未恭喜侯夫人呢。妹妹，我怎么配做侯夫人？我不过是有个容身之处罢了，真正的侯夫人也只都是你啊！我堂堂镇国将军嫡女，青阳县主，我为何要嫁一个娶2房妻子的男人？为何要嫁一个与别的女人珠胎暗结的男人？为何要嫁一个背信弃义的男人？我若想嫁，自有父亲为我挑选更好的男子。天下好男人多的是，我何必在你这棵歪脖子树上吊死？她只是个被我退了婚的女人，除了我，她还能嫁给谁？志威，都已经道歉了，我后悔了，我们重新开始好不好？放手！退亲弄得满城皆知，哪个高门世家会娶一个退了亲的女子为妻？你除了我，还能嫁给谁？放开她！定北侯，你以为皇宫是你的定北侯府吗？在此放肆！青阳县主聪慧机敏，端庄大方，你配不上他。来人，把定北侯送出宫去，让他在府中好好反省。没有我的旨意，不许他再进宫。遵旨。等等，太子殿下，你不能这样对我。还有，故意向父皇请旨，求娶青阳县主为太子妃。父皇已经恩准。从今往后，见到姑的太子妃，有多远滚多远。太子要求娶青阳县主，皇上已经恩准了。青阳县主深明大义又聪慧过人，真是天作之合。怎么可能？你是太子，你怎么会要一个退了亲的女人？你眼瞎心盲，不代表别人也是如此。姑觉得知微很好，堪配太子妃位。放开我！我是定北侯，你们不能这么对我。知微，你听我解释。不，我不能失去这一切，不能。皇上驾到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皇后娘娘千岁千岁千岁！好孩子，太子一直不敢立太子妃。今日跟皇上和本宫说要求娶你，本宫和皇上高兴的不得了。镇国将军，你养了个好女儿，做太子妃再合适不过。你意下如何？谢皇上，谢皇后娘娘，臣遵旨。谢皇上，谢皇后娘娘。好，郎才女貌，天作之合，婚期就定在今年年底。礼部立刻着手准备。一定要办得风风光光，臣遵旨。恭喜青阳县主，恭喜太子妃，恭喜镇国将军。小哭包，等长大了，我娶你。上辈子阴差阳错的错过，这辈子好似都补齐了。真是丢尽了侯府的脸面，还妄想攀上高枝，结果落得个鸡飞蛋打，真是活该！这种女人就该进猪笼，居然还敢站在这里脏了大家的眼！怎么会这样？我明明应该成为高高在上的侯门主母，为什么会变成所有人的笑话？好，真是大快人心！老子早就觉得太子那小子来我兵营不单纯，整天围着我转，嘘寒问暖的。没想到他早就惦记上我的宝贝女儿了。父亲，您这后知后觉的本事也是没谁了。不过太子殿下确实是个值得托付的人。爹，哥哥，你们就别拿我打趣了。妹妹，太子殿下本身便人品贵重，也是真心对你。你与他成亲是桩好姻缘。我知道的，哥哥。谢家那帮猪狗不如的东西，老夫早没看清他们的丑恶面脸。
险些把我这宝贝女儿推进火坑。那谢明轩要是还敢来纠缠你，不用你动手，老夫定是要亲手打断他的狗腿，把他扔到城楼上去喂乌鸦。父亲说的对，谢家若敢再犯，我必定让他们见识见识我手中长枪的厉害。爹，哥哥，你们放心吧，他不会再来了，他也不敢再来了。如今他已成了丧家之犬，自顾不暇，哪里还有胆量来招惹将军府？谢明轩，属于你的报应才刚刚开始。谢侯爷，我家老爷今日身体抱恙，不见客，您请回吧。还请通融一下，我只跟王大人说几句话，不见就是不见。侯爷，别让我们做下人的难做。侯爷，这已经是第5家了，他们都把咱们定北侯府排除在可来往的圈子之外了。虎落平阳被犬欺，这帮趋炎附势的小人！谢明轩，朕念你父亲旧情屡次容忍，你却不知悔改，即日起停止在家闭门思过，永远不得入朝为官。完了，彻底完了！我谢明轩英明一世，怎么会落到这步田地？你这个不争气的东西，你看看你现在像什么样子？我怎么生了你这么个没用的儿子？定北侯府100年的基业就要毁在你手里了！毁了就毁了，反正我也没官职了。喝，继续喝。侯府迟早要完，连工钱都发不出了。就是跟这个酒囊饭袋，我们也要跟着倒霉。侯爷，您别喝了，擦把脸吧。滚！谁要你伺候？都是你这个贱人害的。侯爷，你打我！你居然打我！打的就是你，丧门星！若不是你，我会失去职位，会失去这一切。谢明轩，我为了你背负骂名，你却把一切过错都推到我头上。侯爷，喝点粥吧，别再喝了，再喝下去身体会垮的。滚！侯爷，你是定北侯啊，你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你若不振作起来，以后定北侯府怎么办？我们母子日后怎么办？还有，我爹娘又来要钱了，他们手上可是有你亲笔写的欠条，真要是状告陛下，可就晚了。侯爷，你想想办法吧，总不能真让他们去告御状啊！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告诉你，要银子没有，1毛钱都没有。你们林家不乐意？好啊，那你就回娘家去。他们若是不肯，我便放你回家，把你生的2个儿子留下。至于你，滚回你那个吸血鬼的林家去。你说什么？我可是你的人，我给你生了孩子，为了你，我背负了所有的骂名，你怎么能如此对我？你怎么敢如此对我？我的骨肉，若非是为了你这个贱人，我堂堂定北侯怎么会沦落到这个地步？若不是你，知微怎么会毁了婚约？怎么会带着十里红妆离开我？我怎么会失去兵权？怎么会失去朝中所有的助力？我的人生全被你毁了！疯了，他把所有的失败都怪罪到我头上，当初明明是他强行占有我。还有你们林家，除了会像水蛭一样吸血，还会什么？一个个都是忘恩负义的白眼狼！也别想着拿你生的孩子要挟我，逼急了我就把那孽种赶出侯府，
自生自灭。你虎毒不食子，你连亲生骨叔都不要了？笑话，日后还怕无人给我这个定北侯生儿育女吗？我会再娶一位出身名门的夫人，一位能给我带来权力和财富的清白女子，不像你这般带着瑕疵，让人诟病，让人嘲笑。你这种残花败柳，只会污了我侯府的门楣。谢明轩，你别忘了，当初是你，都是你，都是你当初不知廉耻的引诱我，是你不要脸，都是你的错。林婉清，我要休了你，只有休了你，我才能摆脱这个污点。我要重振侯府，我要把失去的一切都夺回来。拿着你的休书，滚！永远不要再出现在我面前，滚出去！这就是我深爱的男人，这就是我为了他不惜背叛亡夫，毁掉名节，众叛亲离的男人。如今他为了那可笑的面子和权势，像扔垃圾一样把我休了。在你的心里，只有你自己和你的权势。既然你不忍，就休怪我不义。你想重振侯府，做梦！我的2个儿子是谢家的血脉，那老太婆不会让我带走的。我什么也不带，这肮脏的地方，我一刻也不想多待。你们干什么？本侯是定北侯，谁给你们的胆子擅闯侯府？定北侯谢明轩，你的死期到了！来人，给我拿下！放肆！本侯犯了何罪？你们这是诬陷！我要见皇上！你们干什么？快放开我儿！你们这些瞎了眼的狗东西，竟敢抓定北侯！还定北侯？皇上已经下旨彻查，你这爵位保不住了。不可能，我行事隐秘，绝不可能有人查到。你自己看看，贪墨军饷，铁证如山。这是我藏在密室里的账本，是谁偷了它？多亏了林婉清姑娘大义灭亲，将这些证据亲手交到了官府。大人，这些都是定北侯谢明轩贪墨军饷的铁证。他不忍，休怪我不义，我要他死！林婉清，那个贱人，他竟敢出卖我！我杀了他！证据确凿，无从抵赖。皇上震怒，下旨褫夺谢明轩定北侯爵位，抄没定北侯府所有家产。谢明轩判斩立决，府中女钻与8岁以下孩童全部冲入宫中为奴。哇！造孽呀！真是造孽呀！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啊！带走。侯府没了，爵位没了，明轩要被砍头，昭儿也要入奴籍，全毁了。自作孽不可活，自作孽不可活呀！
活该！活该！这种贪官早就该死了！参谋军饷，死有余辜。别杀我！我是定北侯，我不能死。午时3刻已到，行刑！我请救我！别走，别抛下我！好，死得好！定北侯府这个曾经显赫一时的世家，随着这颗滚落的头颅，彻底烟消云散。这得有多少台啊？整整100台，这都是太子殿下的私库珍宝啊！知薇，喜欢吗？萧燕之，你怎么送来这么多？我之前的嫁妆都捐了，你这是……傻瓜，我知道你为了边关将士倾尽所有，这些东西都记在你的名下，是你的嫁妆。以后这就是你的底气，你嫁给我，我定能护着你，不让任何人看不起你，不让你受一点委屈。谢谢你，萧燕之。跟姑还客气什么？明日我要让你风风光光的做全天下最尊贵的女人。吉时已到，请太子妃出阁。老天爷，100台纯金打造的嫁妆，太子殿下太宠太子妃了吧？这才是真正的十里红妆啊！比他上次出嫁时风光百丈。谢南轩，你曾用嫁妆羞辱，如今我拥有的是全天下最纯粹的偏爱与尊荣。太子妃千岁，千岁！太子殿下千岁，千岁！上一世我错信豺狼，落得家破人亡；这一世我手撕渣男贱女，护住了父兄，更遇到了真正爱我的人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礼成，送入洞房。知薇，我终于娶到你了，余生有你，何其有幸！余生有你，我亦有幸。这辈子还好没有错过你。